因为从我的理解上面来说，采购机床设备，除了可能看这个本身的一些精度啊，或者说一些测试以外，更多也会考虑到它的之后的安装使用，然后售后的一个维护，包括可能平时的一些保养等等这些。对，特别我们现在在实行，当地的一个本土化，比如说像俄罗斯的、像印度的，我们尽量找当地的人去培训他，来我们这边主场的培训1年或者2年，然后我们再派他回他自己的国家，这样我们建立一个长久的一个机制。就是说在国内我们是说8小时响应，48时到的现场，我们争取国外把这个标准呢向国内看齐。对，那就是更多的在全球市场去布局我们的品牌代理，或者是说本地公司、办事处这样的一个专业的团队，对，做到全球服务。关键一个培养当地员工。